十八剑阵，很好。当年我曾恨不能与苏家高手苏十八一战，没想到被封禁棺材这几年，苏家便有了重现这十八剑阵之人。你的话太多了，你长河那家伙还有路子。<笑>我困于那红关中多年，自有那说不完的话，骂不完的架。 细剑，不错。他在信我的内力，原来这才是阎魔掌的可怕之处。苏家苏长河虽有伤在身，但拼死亦要护我苏家家主周全。救你来了，你呸！ 还是一如既往的嘴不动心呢。你小子的伤果然是装的。你的淬炼剑比以前更强了。强不强，看对手是谁。现在只要弱一分，我便死了。 不错，二位的剑法都值得我一战。该死，苏沐雨总是来这么晚，撑不住了。先给你们，方才说的要作数啊！别杀我，别杀我！这么漂亮的小娘子，谁舍得杀呀？ 又是谁？灵火沉龙，你们来了。啊，图画没到，便只能由我们先来守护这柄剑，先来守护谁依你了。可，你们的伤？嗨，此等小伤，何足挂齿？我们可是朱隐十二校，暗合苏沐雨麾下的朱隐十二校。 飘飘荡荡，离合悲欢，一如青山茫茫。一叶扁舟，渡过江河彼岸。是谁潇洒一路，独闯冲破魔障？是谁潇洒狂笑，醉倒那江湖梦不断？写刀斩刀，泪一条刀。